小朋友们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今天我们上华文课，现在你们要拿出你们的华文课本，我们要阅读课本里的第5单元亲近大自然和第8单元植物真有趣。现在打开华文课本第27页，老师要你们伸出你们的手指头，指着字，跟着老师一起读。第5单元亲近大自然。1. 小露珠。小露珠会照相。露珠指的就是每天早晨太阳还没有很猛烈之前，落在叶子或者是花朵上的水珠，那些就是叫做露珠。照相的意思就是拍照。现在我们去第2行，照了一张又一张。张是一个量词，它可以用来形容一张纸，或者是一张相片，甚至是一张生日卡。又的意思呢，就是重复的，又继续的，买了又买，画了又画，也就是说你们一直在买，一直在画。照星星，照月亮。星星和月亮都是在夜晚时才会出现的。一照照出红太阳。照着照着不见了。不见的意思呢，也就是那个东西不在了。跟着太阳回家了。打开下一页，第28页。2. 雨停了。雨停了，雨停了。停的意思呢，就是 stop， 也就是不再进行了。雨停了，我们可以怎么造句呢？雨停了，我们可以出去打球了。雨停了，我们可以去游乐场玩了。下一行，天更蓝了。更的意思呢，表示程度上又深了一层。我们可以说更好，或者是更加。大雨过后，空气更加清新了。蓝的意思就是 blue color。山更青了。山我们可以说高山、青山，或者是一座山。花更红了。草更绿了。青和绿是同样的颜色，也就是 green color。弯弯曲曲的小河。弯弯曲曲的意思呢，也就是不直。然后在这边呢，这个字我们可以读成曲，它其实呢也可以读成曲。所以呢，它是多音多义字。多音多义字的意思，也就是说，它一个字它可以有很多种的读音。我们在这边是弯弯曲曲，那曲是怎样呢？你们可以说是歌曲、乐曲。下一行，也长胖了。长也是多音多义字，它也可以是长 long， 然后这边是长知识。胖的意思呢，也就是说呢，肉比较多，脂肪比较多，肥胖。啊，雨停了。啊呢，表示很惊异或者是赞叹。我们也可以讲啊，你的字体真好看呐。小朋友，现在打开第31页，让我们一起来阅读这篇短文。这篇短文的题目是雨。它一共有5段，现在让我们从第1段开始读。它们从同一片云彩落下来。落下来的意思就是掉下来。下一行，一同飞翔了很远很远的路程。一同的意思就是一起。飞翔也就是在高空中飞。路程就是路途，英文叫做 journey。 现在让我们进入第2段。在半空中，一
问另一滴雨。滴是量词，它除了可以用来表示雨，一滴雨，我们可以也用来说一滴汗，一滴血。让我们来继续，你要落到什么地方？什么就是 what。第三段，他回答：我要落到有花有草的地方，让花更红，草更绿。绿的另外一个意思就是青色。下一段，他接着又反问，反问的意思就是他问回他，那么你呢？那滴雨回答说，回答就是他 answer 他，我要落到没有花、没有草的地方，让那里长出花，长出草。打开第46页，我们进入第8单元，植物真有趣。一、香蕉滑梯，香蕉就是 banana。香蕉黄，香蕉绿。为什么有些香蕉是黄色的，有些是绿色的呢？香蕉如果还没有熟的时候呢，它会是绿色的；当它熟了，就是黄色的。香蕉弯弯像滑梯，小蚂蚁，蚂蚁就是 ant， 玩滑梯。上去好像爬小山，下去好像坐飞机，飞机就是 aeroplane。快快乐乐玩滑梯。现在我们进入下一页，第47页。2、会唱歌的森林，森林就是 jungle。jungle 里面呢，它除了有很多很多的树，它也是有很多很多的动物，有老虎、狮子、猴子，还有的就是我们经常所看到的鸟。森林会唱歌吗？是的，那是小鸟在唱歌。森林里有很多小鸟，每只小鸟都爱唱歌。只是个量词，它可以用来表示一只鸟，它也可以用来表示一只狗、一只猫。然后呢，小鸟的歌从这棵树响起，从那棵树落下。进入下一页，第48页，也就是继续的。虫儿、风儿、水流的乐曲，在这边这个字是读成乐 ，y-u-e 第4声，它不再是读成乐，不是快乐的乐，因为它也是多音多义字。在这边它不再读成是曲，弯弯曲曲的曲，它在这边是读成曲，乐曲。和这小鸟的歌声多么动听啊！动听呢是用来形容声音很好听。每座森林都会唱歌，座是一个量词，它用来表示比较大的物体。我们也可以说每座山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所要阅读的课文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可以自己再重新的读过一遍。小朋友，刚刚我们一起阅读课文，现在是一起来做生词造句。老师会从单元5亲近大自然和单元8植物真有趣抽出15个词汇，老师会一个一个词汇解释。所以呢，这时候呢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去拿出一张白纸和你们的铅笔，准备好哦。老师在讲的时候呢，你们可以一边把这些词汇抄下来。第一个，弯弯曲曲。弯弯曲曲的意思呢，就是不直了。你可以写这条弯弯曲曲的小路通向一个小村庄。
第二个，照相。照相的意思就是拍照。参观动物园时，我们全家照相留作纪念。第三，不见。不见的意思就是东西不在了。我的尺不见了。第四，回家。回家就是你 go home。放学了，我和哥哥一起回家去。第五，飞翔。飞翔的意思呢，就是在天空中飞。什么东西会在天空中飞呢？想一想，老鹰在天空中飞翔。第六，飞机。飞机就是 aeroplane。我们一家人搭飞机去日本游玩。第七，森林。森林就是 jungle。我们要爱护森林。第八，唱歌。唱歌就是 singing。妹妹的爱好是唱歌。第九，响起。响起的意思就是发出声音。什么东西会发出声音呢？什么东西会响起呢？下课铃声响起，同学们排队到食堂买东西吃。第十，动听。动听的意思就是形容声音很好听，形容歌声很好听。丽丽的歌声很动听。第11，落下。落下的意思就是下降，就是掉下来的意思。风一吹，叶子从树上落下。第12，很多。很多呢，就是代表那个数量相当的多。妈妈在菜市买了很多青菜。第13，快快乐乐。快快乐乐就是很 happy 的。我们快快乐乐的上学去。第14，更加。更加呢，就是代表说程度又深了一层。大雨过后，空气更加清新了。来到最后一个字，第15个字，停，就是 stop。雨下个不停，我们不能去爬山了。刚刚的那15个字呢，老师都要你们用来做造句。老师有给你们老师的 sample 的句子，就是例句。但是呢，你们不可以抄哦，你们要自己想一想，你们要怎么造句。你们可以把你们的造句呢做在白纸上，到时候开学的时候呢，才来交给老师。